大家好，我是乐哥。相信有很多朋友呢，对我种的这些树呢很感兴趣的。今天呢，趁着有点时间，给大家看一下我这边楼顶的这个情况。先大体看一下，这边就是一个楼顶，还有这边会有一点，这一个保温盆，这一个小房子里面会有一些山楂。先从这边看。这边有兰花，这个是三棵木，这边都是三棵木。很多人还是看不出这个三棵木，我就是不知道怎么搞的，怎么看不出呢？这么明显的东西，这个树干它是整条一条竖着爆皮的，它会爆皮。这种才是三棵木，这些都不是很大，只有三公分多，这个也差不多是三公分。这是很多条小杆，我把它拧到一起的。这边这棵是三小棘，上次视频说很玩叶子的，就是这一棵，给它用了一点硫酸亚铁，还有磷酸二氢钾，现在看起来呢，稍微没那么玩了，但是还是很玩，不知道能不能搞得回来，还是很玩。这边有几棵小罗汉松，这春花，现在春花开得很漂亮。春花我比较多，这边就是三棘，这个三棘全部剪了，这个叶子大的很厉害，哇，我没见过这么大叶子的，全部重新剪了一次，因为这个水肥大，整一棵树这叶子都是很大的。这个是红芽的，这个芽红到黑，红到紫色。这边也是春花，九里香。这边这个就是桃金莲之类的。九里香、三角梅，三角梅也是刚刚开始发芽了。这有一棵小松树，这边一棵松树是不知道怎么回事，叶子这种颜色的，一直都这样，也没干，它还是在长，也长新芽，这个都是新芽，这叶子也没干，就是这颜色不知道怎么回事。这边这一棵松树早段时间拍过，这一棵过两天如果有时间也要哪里整形换一下土了，这个土两三年了。这边的都是这个三角梅，这个是春花，这是一颗栀子花，这个水痕栀栀子花，很多花苞，虽然不大，里面一颗是野栀子，这里面这一颗是野栀子拿这个金豆来嫁接的，以前我视频说过。这也是三个木，九里香。这边这小盆子里面好多三个木，这一棵是红牛，这红牛也拍了好多期视频了。龙川花，这一棵龙川花来了，雀梅，九里香，这有一棵还不错，这棵春花还不错，我个人比较喜欢这一棵，一个握杆式的小春花，花还是很多的，马上就要全部盛开了。好多人说他种的这个龙川花不开花，我种的这个这叶子好像晒伤了，但是还是有很多花的，这每一个芽头都是一个花苞。这边刚刚开完，开完之后就把它掐了，掐了很快一长新芽出来又是花苞。这也是一颗雀梅，这个雀梅刚刚修剪，这叶子好大。这是一棵甘松，就是扫把木，这甘松也挺不错的。反正这个台子上面的这东西呢，我还都是比较喜欢的。这边也是一棵春花，春花我种的特别多，和这个三棵木一样多，春花又好种，花还是挺好看的，好多蜜蜂。这个春花再过两天应该就特别棒了，特别特别多花的时候。这边也是一个大丛林的春花，这个春花呢种了两三年了没换土，长得不是很好，不过还是开花的。这个花有问题了哦，怎么干掉了？没留意这一棵春花可能要出问题了，这个今天晚上要喷一下药看一下到底是，还是昨天晚上没浇水，
啊，反正这个科层花呢有点问题了，等下要处理一下。栀子花、红牛，一个双杆红牛，这三角梅扦插，这三角梅这么大，从那边那一棵树，啊，从那个剪口剪下来的，扦插到这里，也成活了。这边一棵高杆红牛，这个好像上次视频也说过。这个就是假鹰爪，鲜花假鹰爪，一树花开满艳飘香的假鹰爪。这个去年年尾的时候剪了一次，刚刚发出来的芽，不知道今年还能不能赶上花期，因为种这个也没多长时间。啊，这个就是莲面针了，好多花，哇，一直没怎么注意，这么多花，这个估计是公了。这个莲面针也分公母，好像没见到有果子，啊，再过几天就知道它是公是母了。还是很多花了，这也是一棵小春花，刚刚开始发芽，早段时间没有注意给那个蓟马咬的，这个东西呢，蓟马咬过的叶子就会这样，它会皱起来。这边的大概就这么情况，这里还有两颗雀梅，就不给大家看了。这边一个太阳能热水器，这里就是烧的种死的树头，其实谁都不是大神，谁都会种死的。这个一颗雀梅，这个红芽的雀梅，一个双杆，这一颗高一点的三棵木，这个三个木叶子，等下我最后再放两个图片，大家如果有兴趣的可以到后面看，放在后面。啊，这边也是春花，这一颗也是栀子花，这栀子花比较高，有一米，有一米五多，这个好多花，一个芽头五个花苞，六个花苞。啊，这个也有一二三四五六七，这有七个花苞。啊，这一棵朴树，啊，早段时间我拍视频换盆修剪了。上次我发那个视频的时候，就有人说我这一棵给我剪成这样，还锯了根，肯定会失枝或者是不发芽的。你看现在哪里会失枝？这里面哪里都有芽点，还要把它剪短一点，太长了。这个也是，这边也是，哪里会没芽？这个地方不要的芽都长出来了。这边也有很多芽，这些不要的芽就可以把它磨了，不要让它长。这些地方要的话就留着，一个芽点就够了，太多的话浪费营养。啊，这边还有一个棒棒糖的春花，这个棒棒糖的还挺不错，这个也是还没完全开哦，再过两天的话这个花就很漂亮了。这边也是春花为主，这龙川花去年给它弄坏了，但是这个花呢还是很多，好多花都没都懒得给它摘花芽。这个花开完之后就要把这个芽摘掉，把这个花芽摘掉，不要让它结果子。很快又开花了，这边春花都是春花，这也是一颗龙川花，这个龙川花去年也是给它弄坏了。啊，这边呢，这个情况就差不多是这样了，基本都是我这边本土的，这边还有一些小的，就下一期再给大家看了，这期视频就很长了。啊，我是乐哥，如果有兴趣的，继续留意我下一期视频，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